Hello， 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诺曼的发型频道。那我们今天分享的是近期最火红的男士短发刘亚仁的发型。教学开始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这频道，先订阅这频道。我们现在教学准备开始 ，Let's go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模特。今天要剪的啊，就是短发的飞机头。那今天分享的啊，它不会是那么僵硬的，它会比较多的线条感。但两侧这里会教大家如何去做修剪，以及上面的一个平均剪裁跟前刘海的往上飞的那种效果，就是今天的发型分享。那我们在开始之前，我们先来做分区。好，那我们先找到两边的头角，那把上面这一个头角位置先做固定夹起来，这两边我就先把它分起来了。那这边推的动作呢，我要帮它做一点渐层。那最简单的渐层操作，今天教给大家，我们只要用两个不一样的公分套就可以去完成。可以选择用6mm 跟3mm，如果你想要让它再利落一点，像我平常用的就是4.5跟1.5mm。那记得啊，如果你的头比较宽，颧骨比较高，我会建议你用6跟3mm 就好。那如果你的脸型呢是比较纤细的、比较瘦的，那就可以用4.5到1.5。那我们先来做两侧的教学。好，那我们先来把两边这里先做一个推短的动作。那我们装上的是4.5mm 的公分套，我们由下往上推掉。那我们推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先推到发髻边缘，然后往下带下一条斜线。大家看好，就这里，从顶部区这里带下来一条斜分线。我们先推到这里，那这样的话，它可以制造出头型的柔和感。然后先把多余的长度都先去除。好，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拿出梳子，转到正面，我们要做这一块的连接。那连接的话啊，记得梳子是斜向下的，然后把多余的角度梳出来，把它去除，像这样。刚刚用4.5mm 做修剪，主要是把我们多余的长度先去除掉。那再来啊，做连接的时候，你发现哦，这里就一定比较短，那这样的连接度是最刚好的。然后也可以做到两侧这个头角的修饰，这个就很重要了。所以为什么我教大家斜下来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保留这一区块的一点点的厚度，那可以刚好避掉这一块头角凸起来的位置。所以如果你是新手在剪的时候啊，很简单，你剪平的这一块头角就会很明显，你剪一个斜度，那它这一块头角就可以很好的被这样修饰下去。所以啊，如果你没有太多经验，剪斜度是最好的。然后把两侧跟后脑勺多余的长度，我们用连接的方式把它连接起来，这样你在剪头发就没有那一种连接上的问题了，就不会觉得这里有一条很明显的一条黑线，你少了就是这一个连接的动作。好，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拿出这一个1.5mm 的公分套，我们刚刚推到这边，对不对？推到这一条斜线，我们接下来呢推这条斜线的一半，1/2处，从这里开始推下来。来示范一次哦，这样推上来，然后到这条线的时候往上带一下，把这柔和感做出来。看到吗？像这个，把下面这个柔和度啊做柔和一些些。这样它柔和感效果就会变得非常好哦。然后像后面这一块也是一样，推上来，然后推到我们刚刚推的一半的位置。那这样连接的时候啊，你可以看到我的手有这种往外带的这种弧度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在让它柔和度变得比较好。所以如果你这样做得好啊，你就不用再用梳子去做修饰了，你就直接用手腕的一个力道就可以把它带掉了，它就会变得很柔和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从旁边的长度比较白到这里比较深，头角做了一个比较好的修饰，然后到后脑勺的位置，这样你可以看到这个头型是很漂亮的哦。对不对？从深到浅的颜色，
那另外一边呢，这边是还没剪的。一般留长后就是像这个样子，所以基本上呢，这个维持度剪完啊，1个月到1个半月都没什么问题。所以你要记得哦，做出这种简单的渐层感，你要用2个公分套，6mm 跟3mm 这样为一组，或者是4.5mm 跟1.5mm 为一组。接下来我要帮他把另外一边先剪完，再教大家第2个步骤，顶部区的修剪。好，接下来教大家第2区怎么剪。第2区就顶部区。顶部区的话，我们先做一件事，就是把多余的长度先做连接。连接完之后啊，再把均等的层次修剪出来。修剪完之后，我们就进入第3个步骤，就是刘海的位置。那我们先来剪2侧多余的长度。那2侧在做修剪的时候啊，我们先注意一个东西，就是顶部区这有发旋，它的旋在这边，对不对？那有些人是2个旋的，有些人是3个旋的。那不管是哪一个旋，你只要先用其中一个你觉得最明显的，你在左右拨的时候啊，你会看到。像它的话，这边的旋是最明显的，然后我们就顺着这个旋，然后以放射状去做梳的动作，把头发都梳顺。梳完了，我们再把多余的长度剪掉，像这样。手指是压在我们的头皮上的，它是没有角度的，做一个修短长度的动作，然后顺时钟的去做修剪。这样，它头发就会这样服帖顺了下来，不要抬高角度哦。抬高角度的话，会容易飞起来，所以夹着头贴在我们的头皮上，看好，然后把多余的这种虚虚的修掉，然后到刘海的位置，先不用理它，先把2侧修完。好，这边修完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样的服帖度啊，效果就会蛮好的。然后再来另外一边，一样平梳下来，做连接，然后到侧边这里贴着哦，这里都是贴着的，这样平剪。好，平的修剪完之后，我们再来处理顶部区的层次。好，我们的多余的长度都修掉了，修完之后呢，我们回到正面。要开始剪顶部的层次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剪顶部区啊。顶部区的话，它是一个水平平行线的一个动作。那我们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站在模特的侧边，那从他后脑勺这里拉一条头发出来，当导线。有没有看到这比较短？那把这个长度呢往前面平的剪过去，然后上面这里也是一样，平行的修剪过去。都是平的哦，这边都是平的哦，往上提拉90度，然后平的做修剪。好，到刘海区先不要动它，我们先把上面这里剪完，中间这里剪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来转到正面，我先取出中间一排导线，那再由2侧这里提拉起来，做平的修剪，拉起来。做平行修剪，平哦，水平式的剪法哦，这样平的剪过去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就是中间剪完之后啊，我们左右2边都拉起来，用平的去做修剪。那这样剪完之后，你发现上面的长度不管怎么拨都是一个平均的长度，就是均等的。然后最后一个动作就是把刘海这一块剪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第2区域顶部区已经完成修剪了。第3个区域也是最重要的，这整个造型的灵魂就是刘海。刘海在修剪的话，我们先把它拉起来，往上提拉，用梳子哦来看好，往上梳到顶部区一个指节以上，一个手指，有看到吗？这样一个手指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刘海要的长度跟高度。直接平的把它修剪掉。好，第1区完成了，接下来就简单了哦。顺着刚刚那一区一样拉上来，把2侧的刘海做连接。这一款如果你没有抓的时候啊，你会发现前面这一段
下面这里感觉这一块会比较虚薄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我们把上面这一块的长度修剪掉了。那你这样拉起来的时候啊，就会保留了你要的长度，但是又不会很厚一块。它跟一般的飞机头又有一点不一样。好，最后我们来做一个两侧打薄的动作，用最简单之前教过的技巧。如果还不知道，可以看我其他男生剪发的影片。我们拿15% 的打薄刀，然后在顶部区做一个 V 型打薄的动作。看好 V 型打薄的第一下，我们从头角的位置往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往前进去第一条，然后再来到另外一边连接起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这样我们就可以输出一个 V 型的，对不对？它就可以制造出它内层是比较轻柔的一个效果。然后再来第二条线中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到另外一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里面的层次跟厚度这样就可以了。最后一个动作，如果你希望它头发再薄再虚一点点，你直接用梳子往上提拉起来，拉起来之后，打薄刀在发尾末梢调一下，往后拉，头低一点，拉起来，在末端调一下。这样它的发尾就会比较轻柔一点点的。来看另外一边，末梢这里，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好，那以上3个区域跟打薄的技巧就完成了。最后把它吹干造型后，给大家看这个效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这款发型已经剪完了，最后跟大家做一下重点讲解。我们一开始修剪的是两侧下面的头型。那我刚刚说过了，是用6跟3或者4.5或1.5这样去做一个连接。连接完之后呢，第二区域就顶部均等平均式的修剪。第3个步骤，刘海往上，直接用一个手指头做一个角度的确认，做平行修剪。这样3个步骤，3个区域就完成这一款发型。最后就是细节调整，细节调整呢，就是我们做一点打薄修饰，这样这个发型就可以快速的完成。那这个发型的重点呢，在于它顶部啊都是平的，你不用刻意的去把它吹蓬，但是呢，刘海这一块是有一点翘的。刘海这块是翘起来的，所以它是这样平下来、翘起来这种感觉。好，那这一款呢，也是近期非常火红的一款发型。那今天分享教给大家，你学会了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教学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对今天影片教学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在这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一一回复给大家。如果没办法回复的，我再拍影片给你分享。最后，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。那这边附上 IGFB， 有任何问题都可以私讯或跟我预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